那是对嘞，大家平安，我是大宝法王 Johnny， 就是大家的保险法之王。保险契约的疑难杂症何其多，需要法王来解惑。大家有没有发现今天的场景很不一样？我们请到了一个非常有名的 dancer 来跟大家聊一聊保险的疑难杂症。Hello， 大家好，我是江江好的蒋江。那我想请问蒋江，有没有投保的经验？投保的经验通常都是我阿嬷负责处理我们的投保。那你有没有发现有一个东西叫做健康事项询问表？健康事项询问表里面呢，其实它有很多很复杂的一个事项。今天呢，我就想要跟大家谈一谈，你的健康事项询问表或者投保的文件呢，既然大家看不懂的话呢，是不是干脆什么事情都不要跟保险公司讲，或者是钦差公共呢？那这样保险事故发生了以后呢，保险公司到底会不会赔？让我先告诉你一个案例，有一个人呢，他叫做老王，他呢在2013年4月的时候呢，口腔黏膜有白斑，他就去就诊，后来医生是说啊，那没事，你回去观察就好了，那也都不必回诊。2017年1月的时候，他就跟保险公司投保了一个医疗保险，这个时候呢，健康事项询问表就出现了，他就问老王说，过去五年内，你有没有曾经因为下列的症状接受医生治疗、诊疗或者是用药，其中的第七项呢叫做癌症，也就是所谓的恶性肿瘤，他就勾选说没有。后来到了2017年10月的时候，老王就被诊断出说他得了下咽喉癌，所以他就去住院，然后接受了免疫治疗。出院了之后呢，他向保险公司申请了医疗险的理赔，保险公司却说，我去调阅你的病历之后，我发现你在2013年4月的时候呢，因为口腔黏膜白斑去就诊，那不管你有没有服药呢，你这个情形其实就是一个癌症的症状嘛，所以保险公司就说你在填具这个健康事项询问表的时候没有诚实的告知，所以我拒赔，而且要解除契约。健康事项询问表就是这个里里口口乐乐等的这一串东西，它里面除了问你的基本资料啊，你的生活习惯以外，我们来看看说到底健康事项询问表里面有什么样的事项。我们先从基本的开始，你有没有各种的遗传病史？有没有罕见疾病？有没有高血压？有没有气喘？有没有重症地中海阿法型贫血？怎么那么多病状？我不知道哎。所以各位，你一定会有疑问说，保险公司要我们填这么多干嘛？其实牵涉到保险的三个基本原则，第一个叫诚信，第二个叫诚信，第三个还是叫诚信。保险制度它所以能够运作，它不会破产哦，就是因为保险公司要正确的估计风险。大家看起来都好好的，保险公司怎么知道它的健康状况怎么样？它是风险高还是风险低？有没有生过病？有没有开过刀？我的资讯提供越多越充足，保险公司的风险它的估计会越正确。我如果不正确的告知保险公司，保险公司对每个人的保费都短收了，那累积起来的一个资金池很快就会不够赔，不够赔的话，那保险制度就破产。我想问一个问题，我自己本身有心肩瓣膜关闭不全这个问题，可是它对我的就生活中没有太大的影响。当保险公司问我的时候，我可不可以就是偷偷不告诉他？其实是这样子，我们的保险法是规定说，对于保险公司的询问，你要诚实的说明。如果说你有隐匿或不实的说明，保险公司不但不赔，它可以把契约解除。如果说你的状况是不会影响到保险公司的风险估计，例如你刚刚讲的，可能对于生活都没有影响，可能后续你也不需要去接受任何的治疗，所以这个时候其实你是不需要去讲的。有时候想说隐匿一下没有关系，乱填一通没有关系，可以省一点保费搏一下，保险公司不一定会知道。其实当你在填腰保书里的时候，腰保书其实都有一个同意事项，叫你同意说如果事故发生可以同意保险公司去调病历。我可以不要让他去调我的病历吗？可以勾选不同意，然后保险公司就绝对不会承保。老师，我还有问题。就照你刚刚讲的，保险公司问什么，所以我就是要诚实的告诉他。那他假如问我一些就是不相关，就是上次还有保险问我三围啊，还有交过几个男朋友啊，有没有性经验啊，我需要告知他吗？简单的说是这样子的，我们的法律是规定说，你要回答的事项只限于健康事项询问表里面
告知的事项，就算是书面询问表里面有的事项，其实基本上你不知道你就讲不知道没有关系，但是如果你明明自己知道你又讲不知道的话，可能会有一个风险。我们的法院现在有一个标准是说，知道和不知道要从外面客观的症状来判断。如果说外表已经有可以看到的症状的话，你还讲不知道，就算你没有去看医生，你病历上没有记载，还是会被认为说你当初已经知道了。你刚刚说了那么多啊，老王他到底有没有算是违反了他的诚实的告知的义务？好，这个时候我要冥想一下哈。好，我看到的是呢，没有。你想想看哦，将近四年前一个口腔黏膜里面只是一个白色的斑点，它发生的原因很多啊。看一看医生，医生都叫他回去了。显然医生一定会认为说这根本就没有追踪的一个必要嘛。医生就不认为说它是一个恶性的东西，所以你光凭一个白斑就推论说那个就是一个口腔癌或者是咽喉癌的外表的一个症状，保险公司这样子的推论其实太牵强了。在这里呢，法王要做一个结论。你投保的时候呢，诚实的告知是保险制度运作的基础，但是对于你不知道的事项或者是健康询问表里面没有提到的事项，你是不需要告知的。如果保险公司用你不知道的一个事项做理由来告诉你说因为你不知道你没有讲，所以我要解除契约的话，各位请记住，这是没有道理的。好，那我们今天谢谢蒋家，谢谢老师，谢谢。我是大保法王，我是来保护大家的一个保险的权益的。如果呢你喜欢我的影片，请记得按赞、分享、订阅加小铃铛。如果你有什么问题，也欢迎在下面留言哦。如果你喜欢蒋江呢，也请记得给蒋江一些支持。大保法王说好险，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拜拜。